好，好，来来打板，WWW 第一次正式录制，三二一，开始。小七先生，先介绍一下今天为什么会坐在这里吧。因为缘分让我们相聚一次。由于介于我过去也就长达一年的时间，啊，一年多的时间没有稳定的在这个平台上进行更新。为此呢，我陷入了深深的自责与内疚当中。然后呢，在自责了一年多之后呢，终于决定，do something 哈。在你的面前呢，有三个扭蛋机，然后分别是 where、what 和 who。www.奇思君.com 特别企划大公开。专为本人定制，更适合奇思君超能社交圈体制的全新企划。策划组将收集 who 和谁一起 ，where 在哪里 ，what 做什么三种信息，分别放进三个扭蛋机里，再由奇思君随机抽取，并组成一条完整的挑战任务后，动用他的社交网和社交能力将其完成。全部过程公平、公正、公开，也欢迎各位观众朋友把想法发布到评论区哦。真的很纠结，因为我这两天真的工作突然发现好忙，工作真的很累，我内心其实颤动了一下。那咱们今天就拜拜。好，别，好，正式开始。所谓的朋友贴心的为你进行了一些小小的准备。你是不是有一个朋友叫做奇思君？好像是对吧。然后他最近给我介绍了一个青豆的地方，然后我就是刚去那儿办了卡，然后效果还不错。是这样，那个小奇呢，他你知道他有一个 B 站账号吧？不知道 B 站账号，然后那个 B 站已经很久很久没有更新了。那就是他干嘛这么大吗？其实哇，好新鲜，这个是我头一回听说的东西，很期待它的呈现。那可以提一点那个无理的要求吗？烧钱的行吗？那先帮我把房贷还了。问就是 right now， 然后是我这就是还房贷。我想想啊，认真说哈，那 who 就和自己吧，和我好不好？然后 where 是吧？ where 那就在北京吧，在北京一个消费水平高一点的地方，给舅舅买礼物。好，首先先准备几个人名吧。王嘉尔，然后鹿晗，然后韩哥，何老师，然后阿普文涛，已经六个了。石凯，这个何运晨，先给个八个吧。然后地点，咱们肯定不能选湖南以内的。他既然办了这个挑战，怎么也得画点圆子吧。去新疆、西藏、布达拉宫，然后去某某某，地点是直播间，事情是夸石凯是最帅的，夸石凯是名院学院最帅的男人。要不是名院学院呢，太狭隘了。我的心胸就这么狭隘，我的心胸就这么狭隘。我就只想跟家里人比，我只敢窝里横。对，我生怕多比一个，你只敢窝里横，其他人不敢呢。我想到一个 what，
在地铁上至少问三位随机的人士，问说哥们儿，失忆整把鱼腥草，找一个会说法语的会说法语的咖啡店老板去张家界的山上。我希望他去玩，因为他是一个非常惜命的人，在哪都行，因为我觉得他应该不敢玩。第一个呢是和王汉哲，就是我本人，好吧。第二个呢是和三个光头，看他能不能找得到了啊，唱王汉哲的歌。我这个人私心有点重啊，吃王致和的臭豆腐，这个真的很臭很臭很臭。和微信记录搜索哈哈的第七个，从上往下数的第七个人。在一个年久失修的公共厕所里。当然了，出题范围不能仅仅局限于小齐本人的朋友圈里，于是我们在长沙街头随机采访路人，也想听听他们有什么好主意。但是啊，你好，就是想问一下，那个有没有听过湖南卫视一个主持人叫齐思钧？哦，没有，不认识。不认识哦。不知道。可能不太了解。不太了解。挺聪明的一个人。啊，我认识，戏贼多，他的解题思路会更加的清晰。认识，专业能力特别强的一个主持人。我就想看他跟石凯复刻一下一些经典的影视片段吧。他和何运成还有中国 boy 三个人去上海迪士尼乐园玩刺激高速的项目，因为他们很想。和郭文涛在家里来一个直播和粉丝互动的一个吧，那就让郭文涛说什么。和恋人朋友们嘛，我想要他们在湘江边上那个卖淀粉肠。想看跟我的好朋友在那个五一广场人最多的地方给他边唱边跳呢。你的好朋友是谁？王嘉尔，还有吴世锦，还有何老师。我之前跟他录过节目，摆脱了冰箱。三个人就难了吧，时间赶不上，然后能挑战一个就行。还有什么可以让他？要不然他要给身边的女生化妆呢？可以来我这一块，我的化妆品随便化。哇哦！带我去见迪丽热巴。那个做的挺牛的。野外求生吧。俊容难貌，我只是想问他一句。看他一个人去完成这个挑战，但是迪丽热巴是我想看见的人。经过几天的忙碌，我们已经收集到了许多来自不同小伙伴的投稿，惊险刺激，极致浪漫，应有尽有。哈哈，小齐，准备接招吧！然后这里面呢，已经充斥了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一些来自身边最亲近人的恶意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你要进行的这个环节就是，公平、公正、公开的，在你的朋友们给到你的这个池子里进行选择。好，我有权利拒绝吗？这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我有权利拒绝。你总共啊会有一次，总共就是这三个总共。对，咱之前不是说两次吗？我不知道他们的恶意到底有多恶。就这么说吧，就你那一个好东西，你那一个好东西，请从你的左手边开始抽取。
补充一下，这个道具是齐思俊老师自己在网上购买的啊，这个不关咱们制作组。一个100多，不是，两个100多套组，180，两个都卡住。这不是我的问题，我买的真的是我找的最好的了。地铁上，就事情感觉已经不妙了，地铁人有点多。一个叫在地铁上，一个在公交上，这是两个位。对。接下来这个是 what？ 哦，出现了 what？ 好 ，what？ 现在好紧张，今天录节目的时候手都在抖，现在好紧张。来，一行字。其实还挺浪漫，就不属于我们那个综艺的格调。凌晨5点看日出。小齐约韩哥凌晨5点在岳麓山看日出。户很关键，地铁上究竟和谁凌晨5点看日出，就决定。是下一个。我跟你讲，做节目就这样一个，就是不断的投入，它其实消耗很大。直接为大家揭晓，究竟会和谁在凌晨5点？唐九洲。我再想想他的市场报价，现在单期节目的市场报价，比不上我们无价的友情吧。是这样，我现在正在录节目，绝了，是录那个。你自己提供了6个名字的那个，那个其实谈不上节目的一个东西。那个我到时候编辑给你吧，就我的几个昵称，然后和我的不同昵称给我买礼物。可以，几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个昵称。这是再抽不到我，真服了。跟我玩题海战士。你那叫节目？你刚刚内心是不是做好了一个在某平台一个很正式的，就是你是不是做好了一个在十台摄像机面前和我来展开 talking 的一个心理准备？准备带妆了，准备直接开视频了。对，就是由我本人出品的一档很新的小视频啊。然后呢，因为你自己。把自己的名字提供了6次，所以，在概率学的角度，他真的很成功的摇到了你自己。哦，他还是我聪明吧？对，然后但是你也知道这个机制是不是？就是 where 还有 what， 对不对？对啊，我没有我的那个名字是给我买东西啊，是 what。是，现在因为这个东西是分开抽的，你可能当时没理解清楚这个主什么。这个主持人可能当时不是主持人，这个导演组没跟你讲清楚这个赛制啊，就是这个东西呢是分开抽的，就是你说的相当于是，你不会说的是在 SKP 给你买东西吧？没有 SKP 那么那么具体啊。你去那个什么，你去那个长大悦城，我也是不介意了。是，但是你要知道这个东西呢是分别放在三个
扭蛋机里面，然后呢分别出现，所以呢在你名字出现的前缀是在地铁上凌晨五点和唐九洲看日出。现在整个人就是现在，别等会等会，不是，我现在打电话告诉你，就是这一切都有挽回的机会，我现在手上有两次可以重来的机会。然后呢你想让我改一下地点或者改一下这个 what 吗？先把事摇了吧。那行，那现在第一次的机会就放在，就是你确定，喂，你现在还有个机会是把你换掉。我不把我换掉了。哦行。哦好好好，没问题，来来来。那今天这个样子的话，那我使用第一次这个重来的机会用在 what 上面。好，全自动扭蛋机现在弹出来的 what。哇，好大！哎，新的 what 现在事情有点大了，新 what 现在事情有点大了，新 what 现在事情有点大了。新的 what 是卖面很长，要自己进货摆摊子。第三个词是 what， 我想要他们在湘江边上那个卖淀粉肠。是你是在逃避还是真的听不清？喂，我真的挂了。你别，你太大了。别，不是。那第二次机会把我摇掉。太吓人了吧！哇，这个鬼佬，太可怕了。你说咱们还有最后一次换的机会？把地点换了吧。把地点换了。好，我现在真换了，最后一次换的机会了啊！啊，哇，我觉得这一期有点……现在正式邀请你和我去成都卖唱加卖淀粉肠，自己进货摆摊儿。我觉得妥妥的，可以。好，行，那没问题。那现在我们就定下来了，地点成都，然后重磅嘉宾唐九洲。没问题，可以。好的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好，就这么定了。在录吗？在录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我六月份的一个，就是可以明显看到，今天是五月二号，我就五月六号、五月五号两天，然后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、十五，然后这加起来一共七天，这是我整个五月份可以空的日子。我昨天看了他的五月，就是发的那个行程图，他呢五月的工作安排正好是我休息那几天，怎么办？给九州发个消息吧。我问的很，我因为我问的很客气，平时不会这么问的。我问在忙吗？嘉宾失联，嘉宾失联。我不先买来长沙，然后我先去湘江边上买。关键是在外地，这个很麻烦。如果在长沙的话，我还是把它放在家里面，然后在夏天来临的时候去什么四方坪夜市，然后做一个业余生活。一下下来，一下来，先把自己的东西，先把准备的东西准备好，就是先把淀粉肠这个东西啊，先给你一个。哦，成都淀粉肠转让。哇、哦，这个哇，这个标题好诱人，600元搞定淀粉肠出摊。然后调料包，调料，干料和湿料。其实最专业的就是这个卡式炉和撒料盒。这些东西都好买，关键是买了寄去哪。现在重要的问题其实就是，
哇，半个小时之前来自四川的发帖，他转让99新的一套设备，我私信一下。